解毒利咽，保护长根，预防咽炎，请用滋嗓子喉片。广西滋嗓子。请按产品说明书或者在药师指导下购买和使用。大家好，我是刘一伟。水是生命之源。一直有人在问，家里的水可以直接饮用吗？家里的水如果发浑、发黄了，有异味，该怎么办呢？今天我向大家推荐沃克净水机。这款净水机可以让我们每一位老百姓买的放心，用的安心。沃克净水机正在全国范围内开展免费试用诚信活动，现在1分钱不花，先给顾客安装到家，试用15天。15天内，大家可以喝喝水、做做饭，觉得好再决定留下，不好无条件拆走，不收取任何费用。15天试好了留下来，用户还可以选择1个月一付钱，1个月199， 13个月付清。大家可以拨打400-616-8899，400-616-8899，全国每天限量300个名额。想试机的朋友可以拨打400-616-8899，400-616-8899。北京时间15点30分。中央人民广播电台，中国之声。中国之声，此时此刻，我是此刻主播燕磊。首先关注此刻最新消息。据外媒报道，澳大利亚连火形势严峻，悉尼再次被烟雾笼罩，维多利亚州发出近10年首个红色预